嗨，大家好，我们接下去这个继续下一场的比赛。那上一场我们非常那个刺疼啊，我们现在升级了，我们的升旗啊，这个队长能力比较高，这些其他人下面这些能力比较低啊。啊，这十点了，差不多可以了啊。十点的体力啊，不是十点的能力，真的好低啊。初始出来的话，大空翼好像也跟大狼差不多吧。那结招，大狼的结招跟大空翼还是有点区别。大空翼的结招可以在平地直接射门，比较方便。大狼都是要在凌空的时候才可以。好，这个队友好像比较难缠呐、啊。这个两个双胞胎兄弟这一队啊，这个可以双人射门的，非常强悍。而且他们经常会使用那个爱国衣啊，所以这个队伍还是比较棘手的。哇切，这么高哇！他们一个结账，哎，吓死我了哈！还好他们还没踢啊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不要闪，不要闪，直接射门完了，进了。哇，还好这个阿廖厉害了，我的哥，这个脚竟然射了球，我、哦、没守门员 ，Oh no！完了，球门空空，啪啪，啊，哎呀，有惊无险啊，我们还是给队长吧。别，吓死我了！刚才又扑出来，哎，又被他拦截了，真的是有点心碎了，蛋碎，说错了。来个倒钩，倒挂金钩。来出个头像啊，证明我们多威武。Oh my god， 这守门员越来越强悍了，跟怎么踢都踢不进。再来一次好吗？体力还有400多，踢一次160，倒挂金钩一次160。那个凌空射门是250，更恐怖。那这倒钩就够了，浪费体力。那么我又接住，哇，这还怎么玩啊？我天哪，这是人玩的吗？难道要一定要先让他们先进球才行？好，我们下来下车，直接跟守门员单刀，然后直接跟他踢绝招。我就不信这样子还能被你接住。这么近你还能接得住？啊，还好啊，先得一分比较安全。这个队伍还是挺难打的，他这个敌方能力都相当高。他这两个双胞胎兄弟啊，这他们的脸不是，他们的嘴巴有一个特征，就是有一颗牙齿啊，像老鼠，有没有像老鼠，像钱鼠一样？他那个。那牙齿非常的尖啊，牙齿非常的尖，是有没有像老鼠啊？两个老鼠兄弟，你看要使用这个双人配合，一下子就到我们那个球门前了，这身体可能要蛋碎了，可能要被他们踢爆了啊，踢爆了，踢到蛋都碎，我天哪！我看一下，哎，那我们看一下他这个两个人的这个凌空高空高射的那个。这个还是不能扑出去，来个有时候还能出个半路对吧，啊，他们下来其实刚才扑上去的话还可能就直接赢了啊。哇，直接被闪过，完了守门员都闪过啊，这后卫都太给力了，我还能说什么，这后卫还能在后面救上一脚啊。我们直接下来吧，这样子我就不信赢不过你们的队长能力这么高。那我们后面给他吧，这个我们要慎重的踢啊，近一点踢你们，这近一点威力应该会更强劲一些。
哇，就是非常顺利啊，对方刚开始的时候守门员非常强悍，一直踢都踢不进，掉下来应该是安全一点了。但对方进攻很强的，两个人配合一下子就回到球门前了，根本就没有拦球的机会啊。然后像刚才可能又要使用双人配合了，就是二过一的那种双人配合，要比二过一要远得多，一下子范围就跑到前面去啊，就像这样又来了。那大蓝和大空翼也可以这样子啊，大蓝和大空翼的配合更远啊，他们这两个还比较近一点。绝招啊，绝招！叫高空飓风啊，是不是这样说的？高空，两个人叠罗汉。暴怒来了，你看暴怒都没用，都被他禁。陷入苦战，我们必须要再进一球，不然这样子不太好吧。先跟他耗点体力吧，先让他休息一下体力，这时间过得越久对我们越有利的。对方都是无限体力的，你如果没恢复体力，你根本就没办法提那个绝招。好，我们找到这个缝隙，把他们引到后面去，然后我们再往前跑啊。这个其实就要战略啊，这本身也是一个战略游戏，你战略不好的话，你可能会输。好，我们又到球门前，又可以来个劲射。轻松的接住了，轻松被他击出来。但守门员你看他出现这牌，这就是证明属于严重状态。还是给戴狼踢吧。给别人踢我还是不放心。哇，三个人打，守门员也快不行了。倒挂金钩怕啥？一个敌三个，一个在下面，就是这个家伙，刚才打在下面。我们只需要把这个球再抢下来，我们就比较安全了。对方进攻太厉害了，啊炸！厉害呀！我们这个也是啊，是不是他们的兄弟啊？这个长得也跟他很像啊，只是衣服不像，也是一颗牙齿的。只是这里边的模型就这几种啊。啊，这个平头的。高边球，好的，这样子就可以倒钩。如果低边球，那个凌空体力不够射了。哇，拦住了，厉害厉害！这个球我们必须要踢进去，头球。这还不死，再来！牛逼牛逼！好，守门员现在已经快不行了，又讲了一句话了，这证明就是他这个疲劳都已经过剩了。守门员有这个能力，他就是接几个球之后能力会不断的下降，就会疲劳。进了。老鼠先生，叫他
叫它老鼠，长得确实像，那牙齿确实像很像老鼠，老鼠的牙齿也是那样。高空飓风，可惜了啊！可惜我们这个暴怒之后也进不去了，又来了射门，又犯规了，糟了，又要罚点球了。对，这个身体它有一个弱的地方，有时候就罚点球，你选对边了，还是会被他们踢进左边、中间。哇，每次都选错，上次选中间他踢一边，这次选左边他踢中间。完了。我们只能赌下半场，还是领先两分。哇，你跑，这跑步也太快了。谁要他那个移动速度，还有谁啊？哦，你看他9号和11号的移动速度，用这样子跳的，感觉像见鬼一样。看9号和11号的移动速度啊，一会儿又要跟上来了，应该跟他求婚先了。好，我们赶紧传球，不传球就要被他们拦住了，倒钩啊！这个大狼体力恢复的太少了，才240，只能踢一颗，保佑人技能啊，现在没体力了。非常顺利啊！阿廖，光头先生，又到这两个的脚里，又要不安全了。进攻太猛，其实我应该要跟他耗点时间了，但时间越久对我越不利啊，体力都是有限的。他们体力无限，这杂兵都拦不下来。哦，上帝啊！我击球，完了，这次没暴怒啊，好惨。又被他们扳回一分。行了，耗时间。他9号和11号的移动速度真的是太快了，太恐怖了，根本没办法跟他们比。这没跑几步，想跟他耗时间都难，跑得那么快，所以我都没地方传球了。10号可以过去。没体力了，剩下100。待会可以直接被人家抢到球，没事，继续往前冲，犯规一下。好，我们这个
大狼躲球我还是很放心的，又是高边球，我还希望他能踢个低边球，我这边就可以那个直接射门，来个假动作好了，假动作吧，冲出来，好的，假动作他应该会犯规，好，换我们罚点球了，妈的，每次都是他们罚点球，换这一次他们，我随便选一个吧，要踢哪里呢？左边，准。什么运气啊，真的。来跟守门员射门试看看吧，禁区内。哇，这接得稳稳的。不像我方的守门员都那么弱。啊，我实在也没办法，我们没体力了，对吧？不是，我们不想那个。刚才我还想着想直接射门，这眼色你也太帅了，我用接的怕啥？要被扳平了怎么办？没体力了啊！我只需要再进一颗我就安全了。现在传球也稍微有点危险，但是这个球被他们拿住我就完了，绝对不能拖时间，也要耗到底，对吧？阿廖跑到前面来，哎，队长没体力，真的废了。那个新田有体力，但是现在也处于那种，先让他跑进去，我再传给他。不要再高边球了，不然我完蛋了。又是高边球，假动作，直接射门，又犯规。好，这次一定要踢进了。先临时保存一下啊。在左边，我就不信你又接左边，这是他扑右边。安全了，安全了，这就算这一个球被他们进了也无所谓，时间也快到了。能拦则拦，拦不住也没办法。直接粘在脚底，险胜，被他们进了四个球，这是肯定零点体力肯定会被他们抢住的。你看，两个人在阻截的话，都会讲一句话，没体力的被他们抢很正常，随便个杂兵来你也跑不掉。没体力，那他的那个威力好像就变成零了，就传球的那些数据好像都没用，不管你能力多高。这延迟，这时间延长挺久的。Oh my god！升级实在太垃圾了，没办法，那种还配当守门员，我也是醉了。把我们险胜一分了，又升级啊！不过这些升级有点少人数。好，我们下一期再讲挑战下一个队伍啊！大家拜拜。